现在想出要改进它什么，只是要是我们这个网站的话，确实有，就像我刚刚说的这些，房屋的这些招租信息，以及学生们想自己找本校的学生相互一起去租房子，这个。就像你说的这个网站的这个问题，那如果说我们确实做了一个这样的东西，你认为是哪一种是一个最好的方式来吸引同学们来够参加到我们这个网站上面，然后来够用我们这些的房屋的这些东西？因为像你说的，最近也没有多少人来我们的网站看这些东西了。怎么样能够去跟爱成微博也罢，什么吃喝玩乐也罢，跟他们去更好的去，也不是说是竞争，让我们的网站更有吸引力。你觉得应该怎么去达成？这个主要是还是说它的实用性，时间久了的话还是有用，大家才会来。如果光是看你的外表漂亮的话，大家可能访问一次就一两次就结束了。刚刚我说的这个爱成微博呢，这个每天大家几乎都刷，这个非常 popular， 就是因为它确实上面有我们息息相关的日常的这个东西，所以我们适当的也可以放一些放到我们这个网站上，但是我们就是因为面向的这个用户仅仅局限于 students， 所以呢，这是一个缺点，所以我们要把它变成一个优点的话，就是可能现在我想的就是房屋的这个合租去找房子，但是在后期可能会有一些别的想法吧，我现在没有想到有别的，必须 shrink 到 student 身上，然后又要大家每天来刷你的网页，然后另外一方面呢是，我不知道现在那个 UA 的官网上有没有我们的这个主页的这个 link， 没有是吧？这个完了可以找他的这个地方谈一下，可以 link 一下。然后，因为我们今年我们有一个资本，就是我们和 International Center 和这个 Student Unit 这些合作以后，我们就几乎就可以纳入正轨了，可以放到这个学校的官网上，就不像是感觉之前就好像是这样躲躲掩掩的那种感觉，对，所以说的话，我们可以这样子去提高我们的这个知名度吧，然后让更多的人参与到当中。其实我想回答这个问题，因为是这样的，就是说大家平时上 SU 的网站上的多吗？不多吧？如果你不为了上 BearTrack 或者 eClass， 大家上 UA 的官网多吗？也不多吧？那我们为什么要苛求别人天天来上我们的网站呢？因为相比我们的网站，他们的网站可能会给学生这个团体提供更多的 information， 但他们的阅览量也没有像我们这个在座的说会那么多。所以就是说大家不要 obsess 在我为什么我要我的网站能流量有多少，因为这其实因为性质摆在这里，所以它严格意义上不是一个可以改变的事实。因为大家为什么要去这个网站，是因为它有我想要的 information 才去这个网站。大家阅览 eClass 的次数是不是很多呀？因为它有我的复习资料啊。所以我想说的是，就是说在 tutor 那个 section 下面，咱们能不能历届的咱们这个上过某些课程的这个同学，在上面 upload 一些资料、复习资料或者有用的一些资料在上面，供大家可以下载。那我如果快要考试了，我的老师正巧也是曾经这里面其中一个人，他上过的这种教授，那我愿意去看看他历届的这个题是什么样的，我去准备一下。所以我觉得有可能这是我能现在快速想到的一个方法，去解决咱们的流量。可能大家要求流量高，那可能这就是其中一个方法，而且还是蛮有效的方法。这就是我的这个。我打断一下，那个上传未经教授许可上传学习资料，现在是被禁止，是违法。在那个 GitHub 上，那个已经被学校全面打击当中。对，那个如果是书的话，只有那种比较小一点的网站，你可以跟他1刀2刀的那样子载上。但是要是 official 的那种，如果我们要是做的那个，尤其人知道的越来越多的话，这样子其实是illegal的。我们不能直接 copy paste 那样。
这个也是我们去年在精选的时候提起过的一个像是复习题库的这种东西，但具体为什么今年没有做出来，肯定也有一些这方面的考量，所以我们可以做，就是我们必须要自己打一份儿和它的版本截然不同，把数全换了，那就真的是看 academic 的工作量会比较大一些。是的，所以那样的话，那能看能不能跟这个 academic 那边合作一下，然后咱把这个东西做出来，也是算造福这个咱们的这个中国的留学生了。我有一个问题，就刚才说了那么多技术宅的问题，然后我觉得有点累了，然后我说一个稍微有点地气儿的问题，就是两位都提到了说，将来可以就是第三方卖票，网上售票也好，Eventbrite 也好，然后就是这样的话就会取缔那种传统只是卖票的这种方式，就是你们想怎么和其他的 VP 去沟通，去缓解这种给已经适应这种模式的人这种不适感。OK， 因为我是这个参加过很多咱们卖票的活动，对吧？第一点是我觉得就是有时候也因为大家确实，比如说你让你这个 internal team 人来卖票，那有时候他确实是这个有些课程其他的一些，比如说有 lab 呀，有交作业啊或者怎么样，他可能他并不方便赶到，但是因为这个他是 volunteer 也被命令，所以他就必须去那个地方，所以就是说他不会有不会有不适感，我觉得他也会觉得有这个新的技术放在那里，他会觉得就是他算压力减少了一部分了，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如果另一方面就是说，大家如果觉得这样网上卖票从某种意义上取消了这个hub 的 booth 的这个售票，影响了咱们组织的宣传的话，那咱们可以一周，比如说比之前，比如咱一周1天5天卖票，咱们比如说现在抽135或者24，中间找一个时间段，就大家都相对来说 flexible 的时间段，然后去那边就是给他们提供说在线买票，就在那儿就作为一个宣传的作用，我觉得就是还挺好的。我首先觉得这个网上订票并且选座，这个如果我们推行出来，绝对不可能一次性在1年里就取代了这个我们在 hub 的这个 booth， 因为一定有人去愿意就是喜欢面对面的这种去买票。另外一方面呢，就是可以就是hub booth 呢，它每卖一张票呢，会以一个 admin 的一个身份去把这个某一个位置标记为已售，这样子的话也不会造成这种卖票的冲突。这个应该不会是有什么不太习惯。对，不适感应该没有。应该很简单。那看来是我想多了，谢谢。应该很理解。还有其他不好意思我所理解的 IT 的话，除了你们 programming 之外，其实还有一些 tech support。那么我们在办活动的时候，你们能抽出多长时间来在技术上面支持我们？比如说我们现在办非诚勿扰，我现在想要一个功能，我想让女嘉宾按一个按钮，然后屏幕上的灯就自动静止。这是一个比较简单的功能，你们准备怎么做？需要花多长时间做？这个是吧？这个我记得。我今年的那个非诚勿扰没有去，去年的那个我看的好像是 PPT 自己来回一直按的是吧？对，今年也是。是吗？这个应该不是什么问题，这个要是做的话，可能就是减1呗。要多长时间？提前多长时间准备？这个准备就好。因为我觉得这个问题就是说，这是他举个例子，万一是比较复杂，那第一是首先提前讲，就要给我一个至少1个月的 heads up， 就是你要这个功能1个月的 heads up， 然后比如说有些功能是大家想的很简单，比如说我摁一下，它这边就怎么样，然后那边就怎么样，但其实你实际操作起来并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简单。那所以就是说，如果这个功能比如说1个月之内无法实现的话，第一是咱们可不可以找其他方式代替？就比如说像我点一下 PPT 那种的，然后这个关了，或者我直接把 Pad 关了，然后那边减1就摁一下，像这样的功能，或者说借助第三方，因为就这种3种方式独立开发其他的方法和第三方，就是咱们都可以去这个商讨的，哪个最可行咱们就来哪个。我想补一下，这个差不多应该是第三方最简单，然后用广域网来做。如果是自己用局域网的话就很麻烦。它就是江苏卫视的那个非诚勿扰，它是
自己按键是有一个 local 的 connection。这个我们这个是好像拿的 pad 是吧？对，所以可能要不然自己写个 app， 要不然就是那什么。没办法。对。还有问题吗？行。我觉得你们两个每个人都有自己的 niche market 吧，但是你们谈了那么多，我比较想了解更多关于 Facebook 你怎么用这个 promotion 的一个问题。首先我想问一下你是 Facebook 的 active user 吗？你听我讲啊，我引入 Facebook promotion 不是为了吸引原有的用户，而是吸引更多新的用户。我知道。它的一个。我只是想知道因为用 Facebook promote 的话，你要不停的转发，你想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因为我觉得即使大家就是不是 active 的 user， 但大家至少都有 Facebook 的账户，所以就通过大家账户转，包括也可以跟就是说其他的这些那个 club 去有一些联系，就相互推嘛，类似于。所以说你是想要叫其他 club 帮你互推，对吗？对。你觉得在 Facebook 这个问题上有多少是你们 IT 需要负责，有多少是 promotion 需要负责的？它有这个功能，它是可以帮助 promotion。我说 promotion team。对啊，就是我还没搞清楚你的问题。就是这个问题在用 Facebook 推的时候，哪一部分用你们 IT 部门负责，哪一部分 promotion team 负责 ？OK， 那关于我们负责的，肯定就是从 Eventbrite 去 generate 是 link。然后放在上面 ，promotion 就负责 promote 呀。那假如你开 Facebook 的话，为什么不用 Twitter 呢？因为在座有多少人有 Twitter 的 ？Twitter 错 ，Twitter 有多少人有 Twitter Twitter 并经常用 Twitter？ 举一下手我看一下。有多少人有 Facebook 的账户？大家举手。这就是为什么。但是我还有一个问题，那既然我们也有微博，那为什么我们不直接在微博上去推广？因为微博涉及的华人区域会更大，那我们为什么还要在 Facebook 上？因为是这样的，就是说大家可以明显看到微信，就是因为微博上面的转载量，因为微博大家更多人刷的都是爱成微博，像那些的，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微博上面咱们其实都是匿名用户，就是说不像微信里面大家知道他是谁。所以它那个上面的推送不是特别的，就不是很正式的那种，就是说大家会对这个东西有一些就觉得很非官方的。那我们比如说在微信上面，大家都是就是基本上大家加了微信的都是实名制的，大家都会知道它是里面的一个 pin member 或者它是一个组织的。那我们微博上也有，就是说因为官方的微博在推送，所以那个是已经有了。对，所以我就在想，既然我们在微博上已经推广了，我们为什么还要浪费人力物力去做 Facebook？ 毕竟微博上那些人 Facebook 上的人然后微博上的人都会有。其实并不是，因为 Facebook， 我刚才讲 Facebook 是因为我觉得要更多的受众面，因为有很多，因为我身边也接触到有些白人以及 CBC， 他们并没有微博，他们并没有微信，那他们唯一获取信息的方式就是 Facebook， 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要加这样一个媒介。因为我们毕竟是在就是 Canada 一个北美的国家，而不是在中国。如果中国咱们就用中国的很多媒介嘛，但这个是引入一个新的，让我们的就是观众群更多一些、更广一些，是这样。时间关系就。